然后诶，准备去开始吃榴莲，不知道可以遇到多榴莲跌下来吗？对，这边诶，这个是那个，你要问我，这个是这个叫什么好啊？鹿菇啊，鹿菇，狼沙还是吗？是，华语叫鹿菇哈。狼沙，鹿菇不是这样的吗？这个叫狼沙，你来拍呀。没有华语啦。没有华语啊，这叫狼沙，有懂华语的人讲一下。叫狼沙啊。啊、哦，还有那边，后面的油茶，嗯，鹿菇在后面，哦，鹿菇在后面，这么像鹿菇啊？鹿菇是黄色，是很厚很大啊、哦，很厚啊啦。哎，那边矮矮呀，看到吗？哎，用手摸一下，拍一下就刚好。啊，看，这个叫鹿菇兰萨，鹿菇兰萨，哦，它我是觉得很像鹿菇啊。来，要介绍一下安哥哦，我还没有把那带呢。啊、今天来到安哥的水果园，要换衣服的、啊、然后哎，那边还有菠萝蜜，嗯，哦，很多水果一下哦。黄金，我们去看那哦，黄金果啊，黄金果在外面，哦、黄金果在外面呢、啊。叫释迦果，不懂你没有看过吗？它长得很像榴莲哦，也是。哇，背光。背光哈，你这边拍过来啊。OK。不是我背光，是我看不到。哦，看不到了。我完全看不到。这个叫释迦果，它熟了也是这个颜色哈。我不知道。它好像是开里面是白色一粒，然后种子黑黑的。这个不叫林琴咩？是咩？林琴。我只懂方言哦，不懂华文。竹。山竹才山竹。开始熟了哦。还在输的啊你？这边。哦。怎么输了？出来，阿妈从外面抬出来了。阿爸，你这叫。还有什么？什么都给阿爸拆掉。爸爸，那花果山在隔壁哦。藏在叶子下面的山竹。嗯，包吗？杨桃。杨桃酥，还没有熟的小杨桃。这什么树？这个就是鹿菇树。哦，这鹿菇树啊。鹿菇啊，鹿菇是很生青的，啊、没有大力的熟了。是啊，还没有熟的时候。还久哦。哦，这个就叫鹿菇。很多两个月了。啊、哦。那边。啊、哦。这个。对，这个叫山红毛丹，它也会变成红色。有蚂蚁。也会变成红色，它的毛是粗粗硬硬的，跟平常的红毛丹那种软软的不一样。不吃。很多哎。哇。哇，很香哦！飞不飞啊？可以啊，大力哦，这里。哒哒，看有爱心的榴莲哎，我拍不到。这个不懂打开有没有漏的哦？看，给松鼠吃过了。给松鼠吃过了。哎呦，被松鼠偷，被松鼠偷吃掉了。松鼠吃过才有料哦。嗯，是啊。那不是终点。啊，全部。哦，那边全部蜜蜂哦。啊、哇，养很多下嘞。哇，不懂你们有看过蜜蜂窝吗？哦，很多蜜蜂呀。幸好我穿白衣。嗯。有蜂蜜啊，里面也抽到很多只蜂蜜啊。哦。龟乌。好。山竹。特别大。这个就是该那些蜜蜂采出来的蜜糖。你看这里，哇、哦，这个大缸哦，嗯，哦，它是发酵了的，哦，发酵了的蜜糖啊，嗯，哦，这个不同品种的蜜糖，不同品种啊，嗯，这个是真的是 organic 的，对 ，origin 的原装纯蜜糖。坐在榴莲树下，榴莲打下来了，爹地啊，哦，千疮百孔啊，这样子那个讲看到人不会跌，是骗人的咯。难的，那边那边的榴莲树是要成榴莲树比较矮，开得到。哦，可以排到树上了。哦，要矮的哈。哒哒。要再回去扫树叶了。那我的女儿会扫。啊，小时候就会扫，跟婆婆扫啊。从小扫到大的嘞。他的榴莲女娃娃，我们说，好，好。
今天丰收。啊，晒了。啊。看不到。看不到，它反光了。嗯。对，所以停在这边。然后保留莲之后呢，还有后续工作就是要扫叶子。哇。对，阿文呢就来教我扫榴莲叶，他讲扫哦。就拿那个。啊哈，然后这样子扫啊。扫啊。就这样子扫啊，哦，是吧？我拍你。这样子啊。哦，扫掉了叶子。好干净它嘞。嗯。不是干净哦。OK， 然后撒好就放在盒子啊。Yes. OK， 好 ，Let me try。就扫掉外面这种啊， uh-huh. 这样子哈。嗯、uh-huh. 嗯。嗯，这样哦。来。Yes。OK。只能够吃两口袋了嘞。大姐，你之前你应该要讲一下种榴莲的人的心酸。来讲一下。啊，不要看觉得榴莲是很好卖，很有价。你来介绍哦。因为我们是没有下农药的。开出来就坏了那种、个。嗯。可惜。对，可惜哦。这边就要讲，因为榴莲呢，安哥他们那是没有。打农药的，所以呢，那个榴莲他们就会给那个虫咬，给虫咬了呢，就会有很多坏掉的时候，就会变到啊，有时候掉那个榴莲下来，这里就不可以卖啊，又浪费掉了。Organic 榴莲头啊，嗯，肥美肥美，肥美肥美，这里是苦的啦，苦了苦了，哦、苦肉的榴莲。嗯，现采现吃的感觉爽。大力的你是啊，嗯，好了好了，不要开了不要开了，是很多力啊。那、啊、我们吃了几多？没有，没有，嗯，我们吃了很多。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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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要拍安哥哎，嗯，已经拍很多了，不然我新开给他吃。今天安哥一直开榴莲给我们。一起吧，榴莲也吃完了，吃也吃完了，现在也打包好了。今天的榴莲水果园 vlog 就拍到这边了，然后这次打包的就回去做一些榴莲系列来给你们看，我们下期视频见，大家拜拜。鸡，那鸡给你吓到了没？哇哇哇！在追我！鸡追回。